一家弟兄加油。画面上是市长谢国良在警察局长张树德的陪同下颁赠110套密录器设备给义交使用。由于之前义交反映执勤过程中常遭用路人辱骂或有不礼貌的举动，因此市府特别配发密录器给义交，未来将成为基隆义交指挥疏导交通、推动行人友善的一项新利器。市议员何淑平、市议员秦真跟市议员连恩典都到场见证，感谢义交人员的辛劳。义交弟兄一方面辛苦，一方面没有适合的设备来保护他们，来保障他们还原现场的情况。那的确也有一些民众因为指挥交通的过程中，他们因为不理解义交弟兄是为了整个现场的顺畅做出了某些判断，他们认为不合理，有时候甚至也会出言不客气，对义交弟兄会有一些不理性的作为。那这样的情况下，我们希望这个密录器能够保障义交的弟兄姐妹，也能够保障相关的民众，让现场还原，也希望大家呢可以配合义交的一个现场的指挥，主要的目的是让那个路口那个环境变得更安全跟更友善。那我们感谢方大队长跟我们所有的义交弟兄姐妹哈，还有我们这个潘德巴干事哈，他这个非常努力，大家都一起在为了基隆市的治安，为了基隆市的路口安全尽一份心力，感谢大家。有了这个密录器以后，我想对行人或者是对驾驶朋友也可以会更多的警戒，然后因为过去有部分的这个驾驶朋友毕竟还不是很守规矩，我们有做过统计分析，这个比较市区的这个驾驶朋友是比较守法，那外地来可能不知道我们这几个月是严格执法，那有了这个可以对义交的这个执勤安全更获得更多的保障。首先我们感谢市长，然后局长啊议员们的支持，对义交的爱护啊。那因为我们有了密录器以后哈，它以后执行的时候，它不但可以保障义交同仁，也可以保障行人及车辆的各种安全。是，那我在这里就是谢谢各位支持义交。义交是真的很用心，也很赞。大家都会以为说，义交不是警察，所以说有时候在执行勤务的时候，可能会有不太理性的一些说法。所以说现在有了这个密录器呢，不仅能够保障我们行人，还有我们的驾驶，还有我们的义交兄弟姐妹们，能够还原这个现场。那也感谢我们市长的用心，让这个密录器能够保护大家。今天我们市长非常关心我们义交兄弟在执行上的一个安全以及他的权益，所以说来制证这个密录器，希望在执行中双方与行人与车辆之间如果有不愉快或者一些误解的话，我们以密录器来做一个回看，我想这是一个实际的一个证据。我想这是对我们这些义交的同仁来讲是最好的还原现场，以及有一些不太懂得这些规范，还是有的比较恶行的这些行人或者是驾驶来做一个很好的一个判断及收证。我想我们义交真的是很辛苦，好好的来运用这样一个装备，然后来保障您自己以及这些行人的安全，要谢谢你们。义交方面也都感谢市长谢国良迅速回应他们的需求，提升协勤设备。市长谢国良也期望在新配备的协助下，能保护义交同仁执勤时的安全，也维护用路人的权益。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